我已经订婚了，未婚夫不是他，所以拜托你麻烦你，不要再不停的踩别人了。真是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，姐，你说是不是？ 称呼啊，小姑娘。小姑娘，这防风被啊，跟着熬驴肉的老家伙一样，不是好货，跟着他没意思。不如考虑考虑我兄弟。嗯，我兄弟呢，就是一不小心让一个女人设计，弄了个儿子出来。但是啊，这也不是不能原谅的大错，对吧？李荣成。 想想吧，正因为他犯了这样的错误，那以后遇到同样的问题，绝不会再犯。这成婚以后，你都省心。嗯，你说完了没有？没有。哎呦，小姑娘，我跟你说句老实话吧，这防风被的日子啊，那是有金西没明朝。纵使犯了错的涂山璟，那也比防风被要强。我已经订婚了，未婚夫不是他。 所以拜托你麻烦你，不要再不停的踩别人了。订婚？跟谁？谁敢抢我兄弟女人？你把他名字告诉我，我这就去找他谈谈。他要是不退婚，我把他的腿打断。赤水风龙，你去找他谈啊。风，你是风龙的未婚妻。 那，你就是浩陵王姬，是西炎王的妹妹啊？你对他倒是挺客气的。他说的是实话呀，我本来就不是一个适合女人的男人，你不是也知道吗？你是王姬大将军的女儿。嗯，那你爹是？我是浩陵王姬。 我爹自然是浩陵王了。雨绵绵兮，青草巍巍。 雪茫茫兮，青草巍巍。枯荣报喜，忠臣骨，永不相惜。陈荣氏。好了好了，你喝醉。我没喝醉。